已经很多元化的来呈现哈，不管是诗歌、是戏剧、是舞蹈。我要问水莲的我们的这些邻居朋友们，他们表演的棒不棒啊？啊！是我们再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谢谢。可以发现这些年轻人的孩子啊，他们真的是多才多艺啊，很多层面的表达啊，不管是音乐、舞蹈，是这个语言的各方面，都是很棒的啊。那也因为韩之家在这几年当中呢，也有机会来开办各种不同的才艺班，好让他们有机会在这当中一起的来学习啊。这个是一个孩子们啊从小然后到年轻人到成年人成长的一个园地哈，所以我们真的是很欢迎所有的我们的邻舍朋友们、邻居朋友们能够也一起的来参与。那今天是还不到圣诞节哈，不过呢，因为现在圣诞节没放假了，所以我们就提前过圣诞节啊，所以我要在这边先跟大家说一声圣诞快乐。我想这个每一年到这个时节啊，都很热闹。那大家都会办 party 啊，吃圣诞大餐啊，然后呢，百货公司呢也装扮的可能比这个教会都还要更漂亮啊。大家通常在过圣诞节，那特别到了年底啊，大概每2年或4年一次呢，我们这个更热闹了，因为选举到了，所以就很热闹啊。那我想这个选举的议题，大家当然都是有时候看得多了就觉得哇。这个很多这种负面选举的这种方式让人觉得会不晓得该怎么办要怎么样去选择，然后呢，也常常会为这种事情呢感觉到有一些的心烦事实上有人的地方就会有这些的权力方面的这个问题我想这个都是难免的。那我们绿斗争的层面我要让大家知道这个圣诞节故事的另一面刚刚我们有听到主持人稍微跟我们分享一点，圣诞节当年在这个巴勒斯坦这个地方那我们知道最重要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在耶路撒冷里面有王宫那当时候呢，做王的这一位叫做希律这个希律王。那他是一个分封的王，也就是他是在罗马帝国统治底下，然后呢，他在那个巴勒斯坦那个地区来做王，所以他这个王位是皇帝给的。那当然他很珍惜这样的一个王位那结果呢，就在这个圣诞夜的这个之后没几天从东方遥远的东方，有人说可能是我们中国我不晓得但是遥远的东方有来了几位的博士或者说智者他们就来到了耶路撒冷这个王宫来朝见这个希律王他们找希律王做什么呢？不是要来拜访他，重点不是要来问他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什么问题呢？他们要问一个问题说，有一位生下来要做犹太人王的是在哪里你可以想象一下你来跟一个做王的人问说有另外一个王出生，这是很敏感的话题吧？可是呢，他其实心里面另有盘算他就找了他这个宫里面的这些经学家他们素来有研究，就来问他们说，到底这个圣经里面有没有记载那个出生就要做犹太人王的会出生在什么地方？这些人就说有，圣经上面有讲几百年前先知就有预言说，这个要出生做犹太人王的会生在一个小镇叫做刚刚有小朋友已经回答过，不晓得我们当中我们这个爸爸妈妈们有没有知道这个答案耶稣出生在什么地方？有人知道吗？哇，很棒还是有很多小朋友还是很棒出生在伯利恒其实伯利恒是在耶路撒冷旁边的一个小镇耶路撒冷就像我们这个台北伯利恒呢可能就是好像土城三峡对不起我们这里没有这个土城三峡，不是说这个地方不好它比较偏僻的所以不是在王宫不是在都市不是在热闹的地方，是在一个偏僻的地方所以这些博士呢就要去寻找这个出生要做王的这个耶稣然后希律王呢就假一个好意说，好，如果你们找到了，那你们赶快来跟我回报
我也要来去参拜这个出生就要做王的耶稣啊。说的好听啊，其实他心里面想怎么样呢？大家可以想想看啊。我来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希律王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啊。这个希律王呢，他呢得到这个王位以后，他相当的小心要保有他的王位啊。所以任何所有会威胁到王位的人，他通通都一律想办法除掉。所以呢，他自己的太太、岳父母，还有他身边的兄弟，甚至连他自己亲生的孩子都被他除掉，只是因为他们有可能会威胁到他的王位。一直到他快要他是在这个耶稣出生之后没有多久，他就得了肠癌过世了啊。在他要死之前呢，他还把他自己的长子给杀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是要可能会接他的王位的人啊，所以他就先把他除掉。然后他下令，所有在监狱里面的那些异议分子啊，政治反动分子，只要在他要过世之前啊，一旦他死了，就下令把那些人通通都处死啊，免得他们庆祝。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希律王是这样的一个人啊。那当他听到这样的消息的时候，他心里面很不安啊。这个希律王一不安呢，全城的人，全城的这个犹太百姓啊，通通他们也心里面很不安啊，因为有这么一个的这个领袖呢，造成人民心里面也很紧张的。结果呢，当这个博士找到了出生在很特别的一个地方的耶稣啊，刚才已经问过了啊，耶稣不是出生在王宫，不是出生在这个大都市。他是出生在伯利恒这样的一个小镇里面，而且当时候呢，约瑟带着玛利亚回到他自己的这个故乡伯利恒报名上册，因为罗马皇帝要他们报户口啊。他们报名上册，因为大家都回老家了就像我们这个过年初二你回娘家都找不到旅馆住的一样他们找不到地方住，最后只好栖身在一个马房里面这也是为什么耶稣会出生在一个马槽的原因啊。那3个东方来的博士呢，他们找到了耶稣，献上了他们的礼物黄金、乳香、没药之后呢，就这个被上帝指示说不要回去告诉希律王，因为他不安好心啊，所以就让他们就赶快就打道回府了。然后这个也告诉约瑟跟玛利亚说，你们要赶快带着耶稣逃到埃及去，免得有杀身之祸。所以他们都离开了。后来呢，希律王一知道这样的一个状况呢，就大发雷霆。他做了一件事情很可怕，什么事呢？他下令把伯利恒城跟他近郊的所有2岁以下的男婴，通通都杀了，很可怕。他为了要确保没有问题所以他也不晓得到底这个耶稣出生多大年纪。是什么样子不晓得，所以就是用这样的一个他认为最保险的方式。当然，上帝特别的保守，耶稣他们一家已经离开了所以没有发生不幸的事情。30岁之前，他就是学习做一个木匠，在一个平凡的家庭里面成长。耶稣一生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一直到30岁他出来传道的时候呢，当他有机会呢。这个行神迹，很多的人呢，他们因为看到耶稣这么样厉害，就想要立他为王，就想要追随他。结果呢，耶稣的反应不是说哇太棒的机会来了，没有，他反而避开了。当大家有爱他的时候呢，他是选择避到旷野里面去。他也曾经说，他说地上的狐狸有洞，天上的飞鸟有窝，但是呢。人死就是他自己，连个枕头的地方都没有。耶稣成长的过程是这样子的一个艰辛，而且当他开始出来传道，没有人这个真正的当一回事。很多人是好像要追随他，可是他们只是想要看神迹很多人呢就这个否定了耶稣，甚至他家乡的人就不接纳他，然后一直到最后，他被他自己的学生给出卖。那我们知道，耶稣出生是在马槽，他在地上的那个终点在哪里呢？有人知道吗？一个是马槽，
另外一个是我们这个基督教信仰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记号是十字架。他出生在一个卑微的马槽，他最后是死在十字架，是当时候罗马这个时代的最残酷的一种刑罚。所以你看到这一位说出生要做犹太人王的这样的君王，跟那个坐在宝座上的希律王完全不一样。他是一个在马槽里出生的一个君王，他是一个卑微的君王，他是用他自己牺牲他自己的生命来换取使人能够因着他得着救赎。为什么耶稣会被钉在十字架上，会被诬告，然后呢会被受不公平的这个审判，最后呢被处死？而且很讽刺的是，你知道他被钉在十字架上面那个罪名是什么吗？上面有一个牌子写着“犹太人的王”。很讽刺的，他在十字架上面终于被称为是犹太人的王了。不过那个是一个罪名，意思就是说他要当叛乱的，他是犯了叛乱罪，所以他被处死。罗马皇帝不准人自立为王，所以就安他一个这样的叛乱罪。所以你看到耶稣，他看起来是被污蔑，看起来是被人陷害，可是我们原来才知道这是上帝的计划。原来耶稣这位上帝的独生爱子来到世上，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为世人上十字架。不是因为他自己犯的罪，不是因为他做错了什么事，是因着世人的罪，是因着你我。原来耶稣上十字架，这位在马槽出生的卑微君王，这样子的牺牲他自己。我们会看到，这是两种完全不一样的君王，一个是牺牲别人生命来成全自己，但是另外一位呢，却是牺牲自己，为着是要拯救世人。今天，如果是我们要来投票，你要选一个适合做王的、做领袖的，你要投给谁？好，这个问题应该很简单，对不对？我想我们没有任何人想要选一个会牺牲我们生命来成就他自己的一个领导人嘛。我们应该都会做正确的选择，我相信是如此。不过，我要请大家再进一步的去思想：如果投这一票的意思是要让一个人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做王，假设如果我们心里面都有一个宝座，就要让他来坐在我们的宝座上，承认他是我们的王，那你会愿意谁来做王？耶稣很棒哈，但是很多时候，坦白说啊，很多时候是我们自己在做王，我们自己在掌握我们自己的生命，我们很怕失去我们对我们自己的一个掌握，我们很没有安全感，我们很怕那个我们掌握不住的事情。所以人为什么会自私？人为什么会有这种权力的欲望？人为什么会想要把别人踩下脚一下，自己往上爬？其实没有什么原因，是因为我们很怕失去我们对我们自己可以掌握事情的控制。所以在家庭来说，这个常常先生跟太太都在决定谁要当老大，对不对？所以常常有人说，我们家都是这个大事先生管，小事太太管。那只是谁决定大事跟小事，太太决定。很多时候我们好像在那边，连在家里面，我们好像也是一种权力的一种争夺啊。在公司里面、职场上面是如此，现在在学校里面好像也是年轻人、孩子们也都要面对所谓的霸凌，对不对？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问题？其实归根结底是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自己想要做我们的王。如果我们真的是要让耶稣做王，我们要投他一票，那我们要先从我们的王位上面下。耶稣那位为了爱，在2000多年前降生在这世上的这位耶稣基督，他也能够降生在我们的心中。除非我们先愿意让我们的心成为一个卑微的马槽，我们承认我们自己其实扪心自问，我们很多的问题，我们很需要有一位可以掌管我们生命的主来改变我们，使我们可以真正不自私，使我们能够真正的能够愿意为别人付出，
我们愿意牺牲，我们愿意在竞争、在争执的时候，我们可以真正的放下自己。其实这靠自己很难做得到。我们今天的主题是爱圣诞，圣诞是一个爱的季节。可是坦白讲，爱一个人可能可以，爱很多的人很不容易。爱人一阵子可以，爱人一辈子不容易。爱人那个可爱的，我们愿意爱他；要爱那个不可爱的呢，很困难。可是，除非有那位爱的源头，把那个爱放在我们生命当中。所以，我想今天我很盼望这样的一份爱从神来的，透过耶稣基督的爱，能够也可以充满在我们心中。那个秘诀就是我们先让我们的心成为好像当年的那个马槽，迎接耶稣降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然后呢，说你来做我生命的主，你来坐在我生命当中这个宝座上。因为耶稣他有一句话，他说我站在你的心门外叩门，如果有听见我声音打开了，我就要进到他的生命当中，我与他，他与我。要一同作息。他说：“当我进到他生命当中，我进到这个人生命当中，我就要和他一同坐在那个宝座上。”所以，我盼望我们在这样的一个特别的时刻，在这个圣诞节的时期，我们都能够得着上帝为我们预备的这一份最美的圣诞礼物，也是爱的礼物，就迎接他。能够住在我们的心中，能够在我们的这个卑微的马槽里面来做王，让他做我们生命的主，让他做我们生命的王。这是我们能够得着最棒的圣诞节的祝福。我盼望这样的祝福能够临到我们社区里面的每一个朋友，让你的家，让你所在之处都充满了那个上帝所赐的永恒的爱。愿神的这样的恩典临到每一位，圣诞快乐！